三二一，大家好。破题耶，大家好，我们是重新录一段，我是立夏，我是 Kelly， 我是发，我们今天要来讲喝醉的糗事。可我们现在在场有位根本不喝酒的人，可是、欸、可是有一个可能，可是他会他你是可以喝的吧？我说 Kelly， 我有喝过、嗯，我就是因为喝过，发现我好像喝太多会死掉，所以后来就不喝了。这是他的说法，但有一个可能是他的理智大过于他的酒瘾。酒瘾不是酒瘾，那个酒精的需求。就是因为我见过有人说他不喝酒，然后后来我去肉搜他，不是就是跟朋友打听，发现他以前喝醉很可怕，所以他后来就战胜了自己的那个心魔，就是不喝酒。哦哦 ，OK。那有一种是我们这种。我们这种，我等一下你现在是把我跟你是那种飞蛾扑火，对，就明明知道会被烧伤，但还是觉得没关系，让我再喝一口吧。哎、欸，没有哎、欸，其实我有，因为我真的是喝醉，有太多很荒唐的事情，然后就是荒唐到有时候会有生命危险。我今天就是来这边负责担任罐头笑声，我就来笑你们两个。没有，等一下，可是因为后来就是因为这个样子，所以我就有你有收敛吗？有，我有一阵。欸、其实直到现在我喝酒也算是比较收敛的哦，真的、哦我不敢讲这句话。好，直到今年好不好？好，我再直到今天吧。等一下啊，所以你是那一次喝酒的经验怎么样？那一次是我在好像是在红楼喝的，然后是喝一个铁观音调酒，然后那个调酒，因为我看到是铁，我喜欢喝茶，然后看到铁观音口味，我说哇，来点点看，被骗。然后结果喝下去之后，真的没有什么酒味，然后我就喝得很高兴，结果大概喝到不到1/3杯吧，我就跑去吐了啊。然后那你有晕晕的吗？还是就是有很晕？我不知道我怎么走到厕所的。那你没有失控，你就是吐。嗯，我那就是很想睡觉，然后很想吐，我就去吐。吐完之后回来之后，我就没有喝，我就喝不下了，因为我就是很太晕，晕到我已经快要拿不稳酒杯。嗯嗯嗯。所以我记得我那天晚上好像吐了3次，就那一次就让你吓到，就那1/3杯，我就一个晚上吐3次之后，我就觉得喝酒不好。你 melody 哦。好可怕，可是我没有做出什么失控的举动，因为我真的太晕到我甚至没办法走直线、所以我就觉得根本也没有力气去骚扰别人或者是什么。可是你连啤酒都没喝过吗？我喝过啊，好难喝哦。哦，你还没长大啦。我小时候也觉得啤酒很难喝。啤酒很像臭掉的蛋、欸、很像吐的味道，就是臭生的味道。因为我在没有，可是啤酒有很多不一样的，因为像近年来还会有精酿，然后就会有各种。你知道每个人都跟我说，因为我说我不喝啤酒，是因为我觉得啤酒很苦很难喝。他们说不会不会，这个不会苦，你喝喝看，喝下去还是很苦。等一下，那你有喝就是韩国现在很流行的那个烧啤吗？没有哎、欸，你也没喝，没你也没喝，你喜欢韩国也没有喝，没有，就想说试看看，因为他们那个烧酒有水果口味，对 对，烧酒通常是有口味的，然后它加上那个啤酒就会好喝蛮多的，它不会有那个不舒服。那我为什么不直接喝苹果西打就好了？不是的，就是要最好。你可以跟我们，就你讨论可以跟我们在同一个水平上吗？可是因为我觉得喝醉会影响我快乐的发挥。哦对哦对，我必须说，因为我们几个就是我跟发跟 Kelly 或者是跟 Cindy，我们几个有一起喝酒过，对，有出去几次过。然后我必须说 ，Kelly 真的是他不需要喝酒，他自体啊，对，他很自体嗨的，他自带那个快乐、啊。我觉得可能我酒量那么差，就是因为我可能体内本来就有一定的酒精残存量，所以我不需要喝酒就可以进入状况。就是他们可能前面还在喝，还在用夹子夹冰块的时候，你知道喝到后面大家开始进入状况就。开始用手捞冰块，直接手抓。对，我就说前面大家还在用夹子捞冰块的夹冰块的时候，我就已经开始在唱跳了。对，就我不需要人家 cue， 我只要喝彭大海，我也可以这样跳。哎、欸，彭大海不要跳了，那很烫。喝完才跳，不要边拿边跳。我每次都想说，为什么彭大海一来要这么烫？就是滚水烧的、啊。对、OK， 好，那看来就是。主要是我跟发的那个糗事大对决了，谁先？谁要先？我先讲一个温馨的小故事好了。哦，好。就是我有一次喝没有喝很醉，但是喝酒，然后觉得很开心，然后就很快乐去某一间酒吧，然后那间酒吧厕所都排很久，但那次就是因为我是一个会挑小便斗的人。人家是酒吧还是夜店？算酒吧。然后我就觉得啊，就一眼望去，就是刚好没人在排队在洗手，然后我想要的小便斗就在那边空的等我。我真的觉得好难，好开心，我就
就是有点晃晃的走过去，就觉得、蹦蹦跳跳的走过去。那时候已经有醉了吗？对，就觉得今天好开心，而且厕所这个运气也没有用掉，就是你看，就是等着我去。OK，、对，那我就站着，然后就开始上，就在开始上，就觉得不对，好像怪怪，不知道哪里怪怪的。对，总该不会是洗手台吧？我尿在裤子上。等一下，什么意思？就是我没有对准到，我没有发现。对，然后我觉得干这个。不对，而且这个情况裤子湿湿的，对，这个情况不该发生在我这个年纪以及在酒吧。对，那我想干，不行，我一定要把这个就是尿到的地方洗干净，不然它可能会有味道什么的。不是哦，你是说裤子要洗干净？我想先回去问，所以那个真的是小便斗吗？是小便斗。哦，我以为你尿在洗手台，你只是忘记掏出来，是不是？没有，就是没掏，没对准。哦，好。然后我就赶快去洗手台把那一块洗干净。嗯，然后这看起来不是。对，然后我出去就赶快跟一个朋友说，哎、欸。我刚刚洗手水喷太大力，把我这边都溅湿了、然后那朋友就冷冷回说，你不会是尿在裤子上吧？对，他直接看穿我。等下这个故事是温馨在哪？温馨在我当时觉得这个朋友也太懂我了吧。对，但我后来是、这就是一个很脏的故事，但是友情可贵。然后，但我后来是很担心，要是我没有洗干净，我身上如果传出尿味，这不就会对我人生造成一些影响？我以为温馨的点是你朋友马上脱裤子要给你穿，没有没有。然后，总之我后来就回家了，因为我真的觉得很，就是心里面觉得很不舒服。毕竟你是一个连指甲没剪，对，都会很羞耻的人，对，结果我直接对准我的裤子。欸、我发现我还有一个跟喝醉有关的、所以我之前有一次去泰国，然后也是跟朋友一起去，结果就是在当地的酒吧，然后那个泰国酒吧的老板就有点，他就是那种边喝边上班的那一种、所以他自己也喝到很开心，对，所以他就是一直给我们就是加 shot， 就是我们那一杯就变得很浓这样子。你不是不喝？我那时候因为情势所逼，我就跟你说他以前也有喝酒，我只是喝得难堪那种。没有，然后后来我那时候喝的时候我忘记我喝什么，也是调酒，但是喝到后面我就也是觉得就是超级不舒服，我要去厕所吐。结果我就去那个酒吧的厕所，我是一个非常怕蟑螂的人，就是蟑螂离我大概3公尺内，我就会先绕路的那种人。对，结果我那时候在趴在那个马桶上面吐的时候，有大概2只蟑螂，大蟑螂从我前面经过，就是要经过马桶，然后我离它大概只有不到30公分的距离。可是我已经软到累到我没有力气逃走，天哪！那个当下我也是觉得喝酒不好。有没有想过蟑螂当时说的也是这句话？有可能他牵小孩说喝酒不好，不是他可能要来吃把费，来吃把费。因为我一直在吐嘛，我就是觉得我理智上很想要逃离，我很崩溃，可是我身体动不了。我就觉得好可怕哦！大家就是喝酒不好，适量饮酒。哦，对，因为那个时候早期，我记得现在会提倡理性饮酒，大概也是10年内的事情吧。就这几年了。对对，在更早期的时候，真的是大家要斟这个文化，对啊，对，而且我酒品有点不好，我先承认。你会怎样？揍人吗？我会吵架。哦，你会吵架？我有吵过架，就是在喝醉之后。哎，这很可怕。哎，我好像大概知道什么状况，因为 Lisa 喝醉会讲话很大声，会变黄国昌。可是他是凶的那种啊。就是因为你大声，人家可能就会觉得你在凶什么。哦，因为有一派是喝醉会放大情绪，但我是会往开心那里去。哦，我那个时候有一次喝醉，是因为当时已经跟当时的那一任伴侣就有点不愉快了，所以跟他一起去喝。对对对，是一起出去喝，然后喝醉以后那个情绪更上来。我就我前几天你自己说不想在外面吵架，然后自己喝醉在外面。对对对对对对，所以我统称都会说喝醉后的我的人格是我妹妹。我妹妹那个时候妹妹脾气比较差。妹妹那个时候就跟当时的伴侣，我们就有在大街上吵架，我也觉得偏丢脸，很抱歉。那你醒来有记得这件事吗？我醒来就有点模糊的印象，但是我有大概记得，但就是累积下来，我就觉得说，我酒品真的蛮不好，我还是不要喝太醉会比较好。要喝醉就自己在家喝醉。
那你还有，因为我喝醉是偏向讲太多事情，包括跟朋友说我的衣服被水溅到这种事。哦，对对对对，就是这种事正常情况你会觉得就是，对对对，你不要讲就没事，你就消失都没有。你的理智如果还在的，但我喝醉就是会掏心掏肺把很多不该讲都讲出来。对，就是那个发发喝醉之后是会开始跟人家讲故事的那种。对，然后我会大聊，然后大家都会觉得你真的确定你要讲这些事情吗？然后不是、不是别人的事啊，那也不是什么严重的事，但就是一些自己的事，太开心的事，很内。内心很那个角落里面的小故事会被翻出来，他会一直掀自己底牌。对对对 对, 對，但不是邪恶或者是奇怪，就没有伤害到别人啊，對對對，但是就会没有没有让人担心你醒来会不会后悔？因为这最主要，这所有都是建立在于我们平常都知道发发是一个非常爱面子的人。因为你知道有一次我喝醉，我然后那个时候是两三年前，我的手机掉在计程车上，然后不是轿车的，对，然后我回家才发现，哎呀，我手机嘞。对，那我第一件事不是打电话给我手机，而是回到我房间打开脸书发文说我的说我的手机不见了，然后我在底下打惊叹号，我说请全台北的同性恋来帮你们找自己的，请把 X X 掉。好笑嘞、欸！所以全台北的同性恋有因此动起来吗？我的意思就是开始追踪他的那个搭车的路线。我的意思就是每个男同志的手机的相簿都有很多很重要的东西，对，不是不仅限于当事人，有可能是别人的什么的。然后反正我当时就觉得我的手机有很多大家的隐私，包括我自己，就是我的意思，手机很重要啊。那我就密照对，那我不知道怎么样呼吁大家去打电话帮我找回手机。为什么不是你自己找、啊？而且我还留下我的电话公开问。对，太醉了吧？对，然后、哦、对对对，我觉得喝醉之后还有一个很危险的事情，上社群发文、啊，你那个时候发的文都会特别的很难堪，真的。总之后来据说，我后来手机有拿回来。对，然后据说那个司机真的气到想要把手机丢掉，他说你可以请一个人打就好吗？你知道他一直接电话，他说一直有不同的号码打来，而且都没有，都是显示，就是也不知道这人是你的谁，只是看到你脸书就打打看，他后来真的气死，他说对对，然后后来那个朋友也说你先把那个你的文关掉，对，OK， 这个还好吧？这个没有，这然后这也是五分钟内解决的事了，就是马上删掉，还蛮丢脸的，这个还好，这个还好。嗨，你也想做 podcast 吗？上 First Story 让你的节目轻松上架，轻松实现动态广告植入，经营你的会员订阅制，分润更 easy， 当你自己的 sugar daddy or mommy。 我好像有一个喝醉吐真言的吐真言，对，你看吧，的故事是不是又还有、欸、他就是有，我真没有看错人。哎、欸，我必须说，我这个故事是延续蟑螂事件后，就是同一天，同一天，我没有那么常喝醉，就是同一天烧完，就是后来回到饭店之后，跟那时候的男朋友住一间，然后后来他跟上上集的男朋友是同一个人嗎，你不要问这个，我刚才就知道，不要问这个，不要你不要回答他、好，我不回答。后来就是在睡前的时候，我那时候真的有一点点接近断片，然后等一下，不是同一天呢、欸，是你看吧，我们刚刚发发，你再说一次，他怎样？他有一些过往了，不堪回首的过去，然后现在只是洗净铅笔。蟑螂是蟑螂，那一天吐真言，那天是我下了生命之水哦，生命之水很要不得。重点是我下之前我不知道那是生命之水。就是一杯白白的，很多理由，很像自白开水的，你知道生命水就是很透明，就是它会蒸馏到一个那个酒精浓度很高，然后趴度他妈超高，我喝下去我在喝酒精灯，对，很浓。反正我就刷完之后，我也是呈现一个有一阵的好像是有一点断片，就是那天晚上的记忆我不是很清楚。你要不要把你真实的人生讲出来？不要在那边，他现在也很担心圆说一个谎圆更多话。没有啊，后来隔天他现在脑子一直在编故事。还要变得比较无害一点。不是，是到时候那重点是隔天早上，根据我当时男友的说法是，是我好像就是跟他不小心坦诚了一件事情，是我跟他说我在跟他的上一任分手之后，我的爱给光了，就等于我不爱他。哦，你也讲太多吧？而且你突然来一个另外一个地方的掏心掏肺，当播不当播。反正我就讲了一些有点伤害他的话。你们当时在台北还是国外？在泰国啊，大家好，在泰国。对啊，就是一样是在泰国的时候，然后他就很受伤，我就一直咬死说我没有，我不可能讲这种话，我没有讲。他就说
当天喝醉的是你还是我？就是他觉得他一直觉得说他是保持清醒的那个，所以他不可能听错。然后我就到现在我就是死不承认。但是你现在，我现在有点不太确定了。我确认你以前是有喝酒的人。我很少喝、啊、我确定你是因为事一些事件才不喝酒。我真的是不，我觉得酒真的不好喝，酒真的不，我这哦，我觉得小酌怡情啊，就是不要喝到真的断片、嗯、我小时候真的是喝的有点太夸张。我现在回头想我这些故事，突然觉得我不喝酒真的是一个正确的决定。我至今、嗯、因为我大学有一家台北的 gay bar 是很以跳韩舞韩文歌为名的。好好好。 OK， 我们不要讲出来。我发现有些听众是异性恋不知道、啊、反正就有一家店大家很喜欢跳 K-pop。 对对对。然后那家店刚出来的时候是，可是现在那家店都是异性恋在去。没有，都有，还是很多 K。 好。然后那家店刚出来的时候在本来在另外一个位置，就在旧的位置。然后那时候好像13年前吧，有一次我就在他们以前有一个很深的舞台，然后那个舞台上面站满人，然后有一次我就在舞台边喝醉，然后就整个是真的倒到我觉得我会倒在地上，然后我觉得那个情况倒在地上会很丢脸，对，然后我就站在舞台边跟一个，因为那个时候舞台不是像现在是高的，它只是高一点点 ，OK， 我在舞台边跟一个站在边边就不是 C 位的人求救，说我现在很，就他就我就用比手画脚，对，对，然后他就突然退开，指着舞台后面的空位说：“你躺这，我们挡住你。”对，那我就倒在那个舞台后面地上，然后余往上看，余光看了一排，就是弟弟妹妹在跳那个 K-pop， 对，就很用力的在那个挥洒自己的人生，然后你躺在那边，对，那我当时觉得我根本就是完全不认识，然后什么都就他们怎么那么讲义气的，就是让我就站在那个位置上，我们真的不会有任何人看到我倒在那边，嗯，对。天哪，好团结的！所以我至今去那家店，啊、我只要看到舞台上跳舞的人，都会觉得他们是我这辈子最最那个感到骄傲跟自豪的一个族群，因为他们讲义气。你的战友们，对，我的战友们，即便已经换了好几代，但我觉得不行，他们就是我的战友们。你们的身后永远为我留一席位。而且就只说一句话，就是你躺这，我们挡住你。好棒哦！那时候还是那个 Tiara 那个玩了好久了。哎、欸，很温馨哎、欸，很温馨，这比你尿在裤子上的故事还温馨。对，但就那个人会记得我当时倒在地上。我想到我最近一次喝超级醉，就是必须要被人家扛回家的那一种，就是有点喝到太多。后来是我朋友他把我扛上我家，他背我上去，因为我就一直说啊，对不起，我真的上不去，再等我一下。就我每爬一格楼梯，我就说再等我一下，然后就要等很久。最后我就说还是你背我上去。你家住几楼？我家住三楼，那还好啦。你如果当下朋友有点对你有点比较暴力的搀扶你上楼，你是会记得的人吗？不会吧，因为我就是会偏向这类的人。你说硬拖，就是我然后整个半个身体都在地上，卡拉卡拉。对，我会偏，因为我对喝酒立场是，无论再怎么醉，这个人要有办法靠自己的能力回到家，以及不会尽量不会吐或什么。就他还有自理能力，但如果他真的没有，还是要把他照顾回家。但我会视情况对他做一些比较没那么贴心的举动。因为你有点生气嘛，就觉得说你怎么喝成这样。对，然后我会让他得到他自己回到家这条路上会应该得到的待遇，但我会尽量保持他的安全。例如他醉成那样，代表他走回家会跌倒嘛。可我在他旁边他不会跌倒，但我会觉得不行，你要跌一下，你一定要跌一下，所以我会故意踢一下他。或故意搀扶的时候让他撞一下墙，撞一下车。你这心地很坏耶、就是！那你之前没有这样对我吧？我没有，因为我们那时候还不熟。我怕我真的被警察抓走。哎、欸，哪有？你那时候喝醉，然后身上被泼酒，然后爸爸第一件事情就拿出手机来拍。有一次 Lisa 喝醉，然后我就因为我、欸、我先说，我真的很抱歉，就是我有时候喝醉就是不好。可是 Lisa 那次喝醉是她很累，她蛮温驯的、啊，对，她靠这个地方休息。然后因为我喝醉会很开心，然后我就拿着酒过去说：“哎、欸，她喝醉了，帮我跟她合照。”然后我就拿手就握着酒杯，然后就过去，然后我就要比耶的时候，我的手就是两只手就顺势的要比耶，然后那另外一只手拿着酒那边那只手就泼在她身上，就倒在她的头上。真的，真的假的？等一下，我是今天听到这个故事的吗？为什么没有？我有讲过，有讲过。可是我以为你只是泼一点在我身上，就整杯到我头上吗？没有到整杯，因为我已经喝一半了。
我谢谢你哦。然后我不是故意倒的，因为故意倒还可能会有点邪恶，我是要比耶，然后就觉得我要斜一边照才好看，因为他你知道在比较低的位置，因为我是整个瘫软，对他躺在椅子上，然后一斜就半杯酒到你头上，然后我就觉得天哪也太好笑吧，然后就继续说帮我拍帮我拍。他第一个反应没有要帮你擦，他是继续拍。欸，那你喝醉完做什么事情会是最后悔的？发脸书。对，欸，我也是，欸，我也是发社群文会是最丢脸的。发脸书真的很丢脸。可是再删掉不就好了吗？可是就有人看到了，有些人真的24小时都醒着。而且我自己有一个很邪恶的做法，是我会去截图。嗯，就是会把那些明显看起来就是喝醉了，就然后等他酒醒了之后再去笑他。对对对对，我喝醉是会变很，我觉得可怕是我话会变很多了。嗯，真的。然后我会变得很啰嗦，很随和。严格来说是很随和。嗯，我会谁都可以聊天。不是可没有，可是你喝醉有一个很可怕是你会有点拦不住。就是控制不了，而且也预料不到，就是嘴巴上的拦不住，跟那就是一直暴露自己的底牌嘛，然后那个身体也有点行为也拦不住，因为你知道有一次是只有我跟 Lisa 在，对啊，我们两个就是生理女，然后有点拦不住，就是高大的发，对，是在红楼对不对？我们没有要讲出来哪里，可以讲吗？就是我跳啦啦链那次，对，然后他就开始去旁边的路灯，一直在那边给我跳舞，或者是在去的路上就跟一些路边的同向就是交流，就是拦不住，哎，真是抓不住他，因为大家知道那个红楼附近有一些同向吗？还是跟同向讲话？不是，你知道我要交代一下，最近那个此时此刻我拍到那个同向，嗯，你说你接吻过了那个同向，没有，我跟他打招呼，我跟他说解封了，你不用戴口罩了，所以我现在怀疑此时此刻编剧可能有看过那一幕。不可能，那幕还躺在我手机里。我没有曝光过。好 ，OK， 好了，我们还是要做那个呼吁啊，理性饮酒，理性饮酒，然后不要开车，也不要骑车。哦，对，绝对不要酒驾。嗯，然后尽量不要什么，我其实希望大家不要那个啦，拼酒。我觉得台湾有一个拼酒文化很不好。可是你自己喝醉完之后超喜欢劝酒的。可是很多人是，应该是说，如果我们今天看得出这个人已经不舒服，有些人还是会坚持你要喝掉。对，那个算蛮危险的，或是不要拿酒来赌注什么的。好，你要拼酒，他可以把酒洒在人家头上吗？哎，那个是不小心的。我发现这个拼酒的文化比较真的比较常出现在有异男的酒团里面。哦，你刚也是，哦，有异男的，对对对，异男，我不知道他们可能就有点想要比拼自己的酒量，一种一较雄风高下的感觉吗？对，异男很爱劝酒拼酒，更会用别的方式拼酒。怎样？异男的拼酒都是就很阳刚、很 man 那种，就是好像要你一定要喝掉什么。然后我跟朋友会玩悄悄杯，什么？就是会。你知道悄悄杯？你笑完再讲，先笑完再讲。没有，我刚刚突然想到，我们也在拼酒，可是我们用的是一个很荒谬的方式，就带一些团康游戏。对，悄悄杯是一个团康游戏，就是要敲杯子，就什么悄悄杯，就是你不可以跟喊的那个人敲到同一杯。你们会在哪里玩这游戏？朋友家，或是可以比较 KTV 可以讲话的酒吧。哦，因为我有一次有看到有人在酒吧，就是那种玩团康嘛，他在给我玩节奏游戏，你知道吗？给我一个团吗？就这种我就想说，哎，好想加入哦！这种我会尽量在朋友家玩，玩给大家看呢。因为我们是在录什么综艺玩很大吗？什么果园、菜园、动物园？而且那种就是那个酒吧可以在放事后烟的那一种地方，你知道吗？交给我玩苹果二，苹果苹果。因为这种惩罚通常也是喝酒啊。草莓一，草莓。我昨天得知一个，前天得知一个。那个叫什么 QQ 软糖那个我不知道什么 QQ 软糖 Q 然后下一个要 QQ 软糖 QQ 这样子因为你这样多最后都是 QQQQQ 你会好会变成魏如萱这段剪掉为什么要剪掉因为就是它很难你有觉得难吗我有觉得很难而且尤其是你已经在喝醉的状况下我觉得最难是量词 tempo 量词 tempo 就比如说什么兔子然后你要是一只然后你要再出题比如说筷子你要说两双然后比如说冰箱，然后三个，要加上去，对，可是超难的，你要加速这，然后它响量词。其实我蛮喜欢团康游戏。好，请你说鸡鸡的量词是什么？一根吧，是吗？还是什么？好，四根之类的。
我们直接这一集的那个标题就写“当波不当波”。哎，我以为是喝酒不好，喝酒不好，喝酒不好，当波不当波。哎，喝酒还有什么要注意的事情啊？喝酒还有什么要注意的事情？不要吵架，尽量不要吵架。对，要我觉得真的不要心情不好的时候喝，喝酒的时候要开心啊、哦，要开心的喝。对、心情不好的时候可以一个人在家喝吗？嗯，可以，也但不要发文。我觉得喝酒还有一个要注意的是，不要配药。哦，对对对对，不要配药，真的不要配药。因为喝酒之后药性可能会更加猛烈，会影响它的药性。没有没有没有，你配药的话，你会对你的肝功能它有毒性，是不是？会负担会很大、哦。对，所以不要配药。好，还有什么要注意的？还有什么要注意的？就是18岁以下不要喝酒啊，然后不要酒驾。不要酒驾，千万不要觉得说我只喝这么一点点。说到酒驾，因为我是一个就是习惯骑车的人嘛，嗯，然后我其实也有遇过几次，就是也是比如说去唱歌或者什么的，然后就会有人一直要我喝酒，啊、就是阿 P 就说一口就好，一口就好。我说哎，可是我有骑车，他说不一口不会怎样，半杯不会怎样，嗯，然后这讲这种话的人都会在我心里把他记住，嗯，我是觉得这种人真的是，就算他是喝醉讲这种话，我都觉得。嗯，因为通常酒驾被抓的都是喝那一口跟半口，或是已经酒醒，隔天早上起床才发现自己躺在警局里面，浑身酒气的人，有很多人是隔天被抓，就是他以为他酒退了，但其实那个状态你还是蛮醉的。哦，对，虽然真的 maybe 你喝一口可能酒驾不会超量，但我就是规定就是不能喝、啊，对，就是你就是不要喝，你就是听不懂人话嘛，就是不要喝。嗯，或是有些人会跟你说什么啊，你车就放这，你我等一下帮你叫计程车什么的。我就想说啊，隔天你是要来帮我牵车哦。哎，那机车有代驾吗？你售后服务要做完全呢、欸。机车有代驾吗？好像没有。哎、机车代驾可以载你啊，汽车也是。对啊，你在讲什么？机车代驾有点浪漫，就是。对，你在后面如果很醉会掉下去、欸，哎。啊，对，有点危险、嗯。对啊，我记得是没有。你们看此时此刻了吗？还没，因为我大概第一集才开5分钟，我就关掉。那你从第二集开始看。有这么坚持？好了，那所以最后就是呼吁，当波不当波，我们先投票决定当波不当波。我说线上投票决定，那个未成年不要饮酒、嗯，然后喝了酒就不要酒驾，嗯，对，要不然就找代驾，嗯，然后不要随便乱劝酒。对 对，然后以及理性饮酒，对，嗯，然后不要配药吃，不要跳拉拉链。好了，那今天就先这样子喽，谢谢大家，拜拜。喜欢重新录一段的，记得到 IG、YT 以及各大 Podcast 平台搜寻"重新录一段"，追踪订阅，还有限定 tag 我们哦。